娱乐，你怎么这么自律？起这么早叫我走路。方以欣，你也起得好早。这个坡走的我都有点喘气了。你们累不？不累，一点都不累啊。累。好吧。年幼还是好啊，精力充沛。磨盘山森林公园我找到一个羽毛，在哪里？是啊，好漂亮。